我们医生有句俗话叫做入门闻咳嗽，医生就眉头皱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咳嗽这个病虽然是咳嗽这症状很常见，但是它涉及的脏腑是很多的，气管、支气管、肺、心、胃以及其他内分泌系统都可能会引起咳嗽。所以呢，咳嗽这个病它的涉及的病因是非常多的。治疗咳嗽的偏方有很多，据不完全统计，咳嗽的偏方有50多个。你50多个偏方你都去试一下吗？你咳的最后要住院，你都还没可能因为是吃偏方而治好的。所以呢，咳嗽这个情况呢，一定要到医院去进行就诊，一定要在医生诊断之下，看看你是因为喉源性咳嗽、肺源性咳嗽、心源性咳嗽，还是消化源性咳嗽，这么多原因甄别出来，你再针对性的选择食疗，那么才能快速的治愈这个咳嗽。